一个号100万，是不是感觉很贵？七位数109，但这把无级别一定是非专用，1012除以个3加598，存伤935，敏捷熔炼了21点，一把武器上排的15，下排的21，这个熔炼真他妈的没见过啊！这个熔炼是真的没见过，150熔炼极限双加36，15点敏捷也能熔炼到极限啊！这把武器跟千伤无级别枪是一个级别的，只是因为服务器的原因啊，物价呢停留在了几年前，15+21再乘以一个0.67啊，再加上一个24.12，这把武器959啊，梦幻西游第一无级别刀，但是由于是在现实的服务器啊，代号100万。刚才那号100万还看有啥？还有个无级别腰带，还有个无级别鞋。我操！不是吧？我操！太心动了！这也太他妈心动了吧？不是吧，兄弟？这个区他妈的一个无级别鞋，无级别帽子那都好说，一个无级别鞋正常3年卖的话，这个鞋子都有得18万了，一个腰带还得8万，18万26万。26万这把武器得，如果是3年卖的武器得是几百万啊，得是千伤无级别枪那种级别的啊，400-500万的那种啊。这个区还带11技能净弹，11技能力劈避雷。我操！我真他妈的，我感觉好像私服。不是，这物价我他妈简直不敢相信啊！这在老区他妈直接身价翻6番。现实服务器啊，就是因为现实服务器，时光花样年华啊，这个区人特别少吗？这个区不会买完装备就自己一个人在线吧？啊，老王你买了我过去玩啊，操，算了啊，我还是玩175吧啊。如果那个服务器以后开了正常的转入转出啊，那买了这个号的人爆炸啊，血赚，相当于中彩票了。他们是现实服务器，就是梦幻西游早期开的一个服务器，然后有些为了生活忙碌奔波的人，为了自律啊，控制一下在线的时间，降低一下跟别人的差距，所以这个服务器是全梦幻唯一的一个啊现实服务器。